近日，演员陈都灵在网上曝光了一组婚纱主题的美照。照片中，陈都灵变换了3套婚纱礼服，时而镜里床前侧身低眉，安静淑女；时而漫步海边，轻轻提裙，优雅靓丽。对着镜头莞尔一笑的陈都灵，仿佛夏天风一样清新恬静，沁人心田，美丽如画。为此，网友们纷纷围观评论道：“我接受不了了，你真的是越来越美了，好好看啊，小耳朵！真喜欢你这样的小姑娘。”